你根本就不应该插进黑木盖，你可以插光场的细节，你还蒙出谁？他今当然很优质，所以他才会是最大赢家。莹莹，你哪要被谁争打板？戏剧节目男主角奖，还有一个非常特别的陈雅兰、嘉庆君、游台湾。多少女生因为这种价值观，然后掉进了婚姻的框框里面？别看你谢云轩。4楼的天空，天堂天堂，4楼的天堂，哎呦，哎，铁卡可能给。怎么办？因为我看到两个样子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会喷头。谢盈轩，《淑女养》。哇，二。茶晶入围金钟时六项最大赢家，陈雅兰抢男主角，谢盈轩自己打自己。我又不是评审，我在紧张什么？第五十七届金钟奖7号公布入围名单，本次共计有143家业者，1998期16件作品参赛，角逐48个奖项，其中茶晶入围16项大奖，成为大赢家。华灯初上，苏妈妈 and Rose 妈妈将内斗角逐女主角奖，谢盈轩呢也同时以《淑女养》成绩二，4楼的天堂依次入围2个视后。我如果是谢盈轩，我在家会昏倒，我心脏都快跳出来了吧？这个也是自然发生的，因为我们并没有设定说。同一位演员演两部戏，他不能同时入围。那他在两部里面都非常精彩，因为喜剧是很难的剧种，他比一就更没有着痕，然后更自然，然后更流畅，然后他也撑起这个淑女这个角色。那四楼的天堂也是，他有时候一个人分饰好几个角色，在那部戏里面是一部很淡定的戏，但他就是很容易就跳出来了。让我们没有办法放掉他。你给翻译翻译。什么叫惊喜？戏剧节目男主角奖亮点是陈雅兰首次以女性入围男主角奖项。小编小时候真的以为雅兰姐是男的啦，因为她是用她戏中的角色来报男主角。这部歌仔戏里面，她的这个传统戏曲的传承，她的表现非常棒。她虽然演一个少年，但是她有说服观众，她就是一个少年。她的身形、她的唱腔、她的这个身段都非常棒，他就是男主角，他说服我们他是一个少年郎。本届戏剧类别竞争激烈，虽然有9个项目增开入围名额，遗珠仍是不少。今年的遗珠真的是大珠小珠落一地。在第一轮的时候，其实我们全部都会讨论，那黄秋生当然有讨论到，尤其在四楼的天堂，他的表现我想大家都有看见啊，是很棒的角色，他演得很好。曹导演在斯卡罗这部戏里面，它的完成度也蛮高的。这是一部很困难的大合剧、时代剧，不管是在美术、场景、道具、服装、造型等等，它做了很多的努力。最后因为只有一人一票，我们最后投出来结果就是没有曹导演。其实仔仔，我们讨论了很久，投票出来的结果，我自己也傻眼，因为我是很支持他哈，就是我觉得他演得很棒。那可是就是一人一票嘛，这是最后投票的结果。因为那一项我们也已经增额1名了，对，它是很大的遗珠。游戏不是只有你一个人玩吧？